水墨画。第二个部分呢是油画，那第三部分是书法，还有陶瓷，还有手工艺品，所以我们这次展览的，其实这个展览场所很不错的，我参加过近百次的展览，在不同的场合、不同的美术馆什么展览。今天这个展览，我没想到冲绳有这么好的展场，真的是真的很不错，真的。还有更好的，还有更好的，再来。讲来你更好的要介绍我们一起好好参加。这个今天现在来的人不是很多，下雨的关系，我们疫情的关系，但是我们的内容很丰富。我们这次是第一回世界书画艺术交流展，真正的体现了我们很多的画家非常专业。Okay, 我们大家知道画家最重要的是什么，画家最重要的是有自己的特色，有自己的面貌。画家是作曲家，是创造曲子的，创造曲子的人。画家不是演奏家，不是一辈子只演奏别人的曲子。画家不是演奏家，画家是创造，是作曲家。所以我们今天在现场的这些艺术品共同的特色是，不管是小孩子的年纪大点的，我们会长就移民到了澳大利亚住了五年，然后我就到台湾开画展，我是第一个大陆画家在台湾举行画展，之后到加拿大开画展。那我发现呢，加拿大更适合于我，加拿大的华人很多，这个想跟我学画的人很多。然后回到澳大利亚以后，我顾客也是，我是长寿之宝世界品牌光量子生物学中学综合性的健康美容增进装置这种的专利，也是这个 QP 的研究所株式会社的会长林独胜子。朋友们，欢迎你们到来，这里是纳瓦市民展示场，请进请进。哎，现在的展出是第一届世界艺术书画交流展，请你们进来观看。我们这个举办由日中健康文化交流会主办，这次展览由很多作家来参展，同时也有好多的两三家赞助。
这个现在展出的有油画，是世界出名的画家的画。这些油画都是在世界上参加过好多次展览会展览的，是很有名的油画。现在在介绍这个介绍完了啊，再介绍这个啊，这个是主事合招的作品，请你们观看。还有这也是主事合招的作品，请你们观看。这边是熊猫画，这些熊猫画是中国最有名的画家江喜泉画的，今年是日中国交会服50周年纪念日，所以日本出了熊猫的邮票，中国朋友也带来了熊猫的画，千姿百态的非常漂亮，用来纪念日中邦交正常化会服以后的50周年的作品。这边是其他好多画家的作品，也有冲绳县摄影家协会会长的画，这边是很多油画，都是有名的作家画的油画，还有书法的字，书法的字也是很多的。像这边就有这是画，这边是各种书法作品展出来，都是有名的画家画的。这也有鲁迅先生的画的印刷品，这边是有名的篆刻家做的作品，这个篆刻家叫马景泉，他是日本残留孤儿，在中国生，在中国长大，在中国就是有名的篆刻家，到了日本来以后，也是在篆刻方面做出了很多贡献，做出了很多作品。这边是中国生的，50多年到过美国、英国、加拿大、澳大利亚等国画的油画，是非常有特点的，既有古代的油画的传统特点，也有现代的画油画的特点。请看，这个说明它叫徐明，徐明先生今年是77岁，55年多在世界各国学习各国的油画的先进的技术画法，在全世界都是有名的。这边也是很多画家的作品，这个刚才讲的篆刻家马景泉，篆刻家马景泉，
在日本做了很大贡献，人，日本的前首相，九山由纪夫先生还给他题字，鼓励他，还有有名的日本，海江会万里，也给他提过字，他的篆刻在瓶子上，在石头上，都有这个作品，刻的是技术很高超的，另外还有好多画家的画的画，还有写的字，这字有行书，有草书，还有篆书，各有特色，都很精彩。这是一笔一幅画的。这边的画是很年轻的作家的作品，是用这个电子计算机做出来的很多歌谣和很多的其他作品，虽然年纪30来岁，但是他的作品非常多，参加过很多次展览，获得过很多荣誉奖励。这个画是我们冲绳人做的这个金色的龙的画，他一边能作画，一边还能唱歌歌颂，一边还能跳舞。OK， 这是中国最有名的熊猫的画家，同时也是书法家写的字，和画的画。这个画一看就知道他是笑呵呵的，说明他的心胸很好，每天都很乐观，排除痛苦苦难的事，所以心情好就能健康长寿。这个是中国有名的喜酒，跟茅台酒差不多，是53度的酒精的度数，适量的喝使人身体健康。这些话是作者很年轻，是清空之佐小姐的作品，她从小就热爱电子计算机画画，这是8岁时候的画的画，她画了很多的画，获得过很多的奖励。这个是现在说是就是20多年前9岁的时候画的画，都很突出，都很有特点，这也是22年前的作品，那个时候他才9岁，9岁就已经画出这样好的画，所以获得过很多奖励。这个是4岁的时候画的画，就很漂亮。工队长，所以哈，
他画的是人物。记得记得。嗯，红背的。记得。画的画，这个哈，也是很漂亮的。这是五岁的时候，是作品。这个呢是，五岁的时候的作品，也获得过奖赏。这是他八岁的时候的作品，也是很优秀的，这也是他八岁时候的作品，也是很优秀的，获得过奖励，这是画熊猫最突出的画家写的书法，这个书法也是很有名的，很有特点的，很受大家欢迎的。他画了很多熊猫，除了裱糊的以外，还有没有裱糊的，很快的送到我们这里边参展，是在日本第一次，参展这么多的画熊猫的画，就是在我们冲绳举办的，这是第一次这么多的作品拿来了，就是表示了他对日中友好非常热情，非常支持，对冲绳跟中国的友好也是非常支持，非常投入的。这也是江喜泉熊猫的画家，也是书法家写的字，德不孤，只要你有了道德，你不会很寂寞的，你的周围的朋友会很多很多，很高兴很高兴的，展出以上的作品都是优秀的画家和书法家的作品，请大家欣赏，请大家观赏，给您你们带来了愉快，我们表示高兴，表示感谢你们参展。OK, okay.